麻烦两位师傅了，一会儿进屋喝口水，凉快凉快。太好了，终于能吹空调啦！哎呦喂，你个赔钱货，买什么空调？怀个孕以为自己多金贵了？我当年刚生完儿子，就顶着太阳下地干活去了。怎么，你一点苦都吃不了？娇娇热的都长痱子了，更何况这空调是我妈掏的钱，跟你儿子没关系。喂，妈。曼曼，今年夏天这么热，你住那老房子连个空调都没有，晚上能睡着吗？妈，您就别担心了，乡下挺凉快的。妈妈骗人，我都快热。好了，你不说妈也知道。我给你卡里转了点钱，赶紧去装个空调，别把自己和娇娇热坏了。妈不在你身边，你可得照顾好自己。长痱子就去涂药啊！什么你妈掏的钱？你嫁到我们家，死都是我们家的鬼，谁的钱都一样。大娘，您消消气，这也怪不得您儿媳娇气，主要是这天也确实热。我呸！你们不就是想多卖几个空调，好赚我家的钱？大娘，大娘，你们聊，我们还有事儿，先走了哈。难怪怀孕了还天天打扮的花枝招展的，原来就是为了勾引野男人。这才出去多久，连搬运工都替你说话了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就穿个裙子，怎么就花枝招展勾引人了？哼，我懒得跟你说，反正这空调你要是敢装，我就砸了，休想糟蹋我儿子一分钱。你什么你，在这给我挤眉弄眼，摆什么脸色呢？还不去做饭，想饿死我吗？你个赔钱货，干嘛呢？你个败家娘们儿，就知道偷懒，跟你说多少次了，柴火灶炒的菜对孩子好。再说了，这煤气不要钱吗？照你这么挥霍，我们家能有几天好日子过？妈，用煤气炒菜快些，我实在热的受不了了。娇气什么？我们那时候大着肚子还得下田种地呢，现在叫你炒个菜还叫嚷，真以为怀上儿子就多金贵了？妈妈，我饿。娇娇乖，妈妈这就给你做饭吃。这还差不多。门口那空调谁买的？除了他还能有谁？说是怕热着他的宝贝闺女。等我大孙子生下来，哪样不用花钱的，也不知道省着点儿。你婆婆说的对，我儿子挣钱不容易，得省着花。空调还没装上就成天阴阳怪气，以后装上了还指不定要怎么刁难我。就算是为了肚子里的孩子，我也必须把这口恶气出了。哎呦，春梅吃着呢。哟，绣花来了，随便坐随便坐哈。春梅，那院子里放的空调是你买的啊？是我妈妈买的。要不说还是年轻人会享受呢。这空调不便宜吧？谁说不是嘛？我说了，他以后不在家常住，买空调纯属浪费我儿子钱，他就非得买，一点都不知道心疼我儿子。我可听说这空调费一个月就得几千块呢。一个月几千块？我的个乖乖，退了，现在就给我退了。哪有这么贵？别听那些人瞎说，人家还能骗我不成？隔壁家王婶的儿媳妇怀孕的时候，不就是天天嚷嚷着开空调，一个月空调费交了几千块，最后还生了个女儿出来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我就说这空调不能买，这点热有什么受不了的？谁不是这样过来的？赶紧把它退了，不然我明天就让我儿子回来收拾你。我就不退，这是我自己买的，明天就安装，谁也别想管。嘿呦，真是反了天了，还敢跟我犟！要不是看在你肚子里怀的是大孙子的份上，我早让你滚了。生男生女都是我的孩子，你们家又没有皇位要继承，凭什么区别对待？怀了儿子尾巴就恨不得翘到天上去。以前生闺女的时候，怎么没见她这么神气？就是现在的年轻人越来越没规矩了，不像我们那时候，婆婆说话哪敢顶嘴啊？你可得好好治治她这臭毛病。娇娇不哭，陪妈妈睡午觉好不好？什么事？听我妈说你买空调啦？怎么？我妈说了，乡下凉快地很，压根用不上空调，你把空调退了吧。退不了，明天装空调的就会上门。退不了也没事儿，我妈说了，隔壁大飞刚好要买空调，你把空调便宜点卖给他就行了。你妈说，你妈叫你去死，你去不去？那么听你妈的话，你娶老婆干嘛？干脆跟你妈过去得了。怎么能这样说呢？我妈也不容易，她是为了我们好。你说什么都没用，空调是我花自己钱买的，我就要装。叫唤什么？
我正要找你呢，睡多久了还睡？真以为嫁到我们家来当少奶奶了？我儿子给你打电话了吧？打了，说让我赶紧把空调安上。我儿子真这样跟你说的？对啊，他还让我照顾好自己，不用心疼钱呢。喂，儿啊，那败家衙门说空调是你让他装的，真的假的？我没说这话呀。我就知道是你这败家衙门乱说的，分币不正，一天到晚就知道花钱。空调费我自己出，你一天到晚管那么多不累吗？要是闲得慌就去找个班上。嘿，你个有娘生没娘教的东西，还敢顶嘴！有本事你就装，等着瞧吧！哼！大娘，这么热还出门啊？关你什么事儿？不好意思啊，师傅，您别放在心上。你婆婆平时不太好说话吧？可不是嘛，刚刚还因为装空调的事儿跟我吵了一架呢。妈妈，好凉快呀！以后我们终于能……沈曼曼，你个死丫头！你干嘛呢？干嘛？开空调不要钱吗？装这空调不就是给人用的吗？不然还装了当摆设吗？不装就没这么多事儿。你开这么低，冷着我大孙子怎么办？有这点冷气足够用到明天早上了。这空调装了不就是给人用的吗？再说了，我这才开了没2分钟，这点冷气一会儿就散了，这后半夜怎么睡得着？娇气什么？我都能睡，你有什么不能的？我看就是你亲妈把你惯坏了，我非得治治你这臭毛病。你什么你？你要是再多一句嘴，我明天就把这空调给砸了。奶奶坏，明明是外婆给钱买的，奶奶凭什么不让我们用空调？娇娇不哭，等晚点妈妈就去把遥控给拿回来。真的吗？谁让你开空调的？不是我进来只是……好凉快呀！不过妈妈，万一奶奶发现了我们开空调怎么办？到时候妈又得挨骂了。好孩子，不用担心，马上就凉快了，快睡吧。那好吧，妈妈你也快睡。好啊你，我就知道你这个贱妇晚上肯定会偷遥控器开空调，被我逮了个正着吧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哪有偷偷开？还敢狡辩？要是没开，这屋里怎么会这么凉？奶奶，我们真的没开。你个赔钱货，插什么嘴？我进去看看。娇娇是我女儿，不是赔钱货。还有，你无凭无据的，凭什么说我们开了空调？这冷气分明是昨天你关了空调以后残留的。好啊，我看你们母女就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一觉醒来，空调遥控器都不见了，不是你们，难道还见鬼了不成？遥控器肯定还在你们房间里。一个败家娘们带着个赔钱货，没把你们赶出去都不错了，还敢开空调？等我找到遥控器，看我不把你们皮扒了！老婆子，一大早上嚷嚷啥呢？遥控器还乱扔，一会儿找不到了又跟那嚷嚷。遥控器？那遥控器你在哪找到的？床底呀。还好早上低头看了一眼，不然这遥控器要踩个稀烂了。行，算你识相。要是让我逮到你乱开空调，我非得好好教训你们母子。娇娇，你先睡，妈妈扫完地就陪你一起午睡，好不好？妈妈，我热得睡不着。婆婆这会儿估计又去她那闺蜜家了，得晚上才回来。开会空调应该没事儿吧？妈妈这就去拿遥控器开空调。春梅，前2天我看镇上那个装空调的小王去你们家了，看来这空调还是装上了，还不是那败家娘们儿非要装，还说那是她自己的钱，拦都拦不住。你呀，就是太心软了。哼，我还会对他们那2个赔钱货心软。装上了我也照样不让他们开，我倒要看看能不能热死他们。要我说，他就是仗着自己怀了孙子才这么嚣张，你这还不给他点下马威？等你家大孙子生出来，那他不就直接骑到你头上去了？我看你呀，就是太好说话了。他敢！
好你个贱货，敢趁我不在偷偷开空调！你打我干嘛？打的就是你，春梅，干得好，就该这样，让他知道你的厉害。我看你是拎不清轻重了，你嫁到我们家就得听我的，我不让你开空调，你就不能开。不要打妈妈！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？凭什么打我女儿？我打谁？还要问你的意见不成？啊！你打啊！有本事打死我！打死我和你孙子，你们老李家就等着绝后吧！春梅，你可千万不能手软，他就想让拿着你的大孙子压你，骑到你头上，你可千万不能让他得逞，吹空调才会把你大孙子吹走呢！啊！服不服？我告诉你，在这个家，我说的话就是规矩。我那窝囊儿子治不了你，我还治不了你吗？不许打我妈妈！不许打我妈妈！你个死赔钱货，给我滚开！等我收拾完你妈再收拾你！你个贱货，还敢推我！你们一大群人在房间里鬼哭狼嚎什么呢？不知道的还以为咱们家哭丧呢，真晦气！快叫救护车！装什么装？就磕了一下，还能死了不成？不许叫！要不是你非要开空调，他也不会学得跟你一样娇气。哎呦，翠花，你没事吧？不得了啊！他居然敢推你，他今天敢推你，明天就敢打你。好啊，反了你了！我今天要是不把你打服，我张翠花的名字就倒过来写。还想走？有我在，你们娘俩今天就别想出这个门！给我滚开！我要送娇娇去医院，还敢叫我滚？你反了天了你！当年我大着肚子还得下地干活，你凭什么成天窝在家里吹空调享受？痛！我的肚子还装呢！看来下手还不够重。这不可能，装的，一定是装的。血，真的是血！快叫救护车！翠花，这可不能叫救护车啊！一叫全村都知道了，到时候你儿子回来还不得……对，不能叫！曼曼，你给我起来，别装了！舅舅，快救救救！还愣着干什么？2条人命啊！我打电话。你疯了！叫救护车不要钱啊！我们家哪有钱？我自己叫。你给我消停点儿，要出人命了！家属先别上，车里坐不下那么多人。我可怜的儿媳妇啊！你可千万不能有事儿啊！我的大孙子啊！就是，曼曼这孩子命苦啊！装什么死？我就不信能出多大事儿。翠花，万一你大孙子真没了，耀祖回来你可怎么交代？没了就没了，那也是他没本事，关我什么事儿？怎么样了？我大孙子保住了没？还在抢救，医生说情况不太好。我就知道那空调不能开，肯定是冷气伤了我大孙子的根基。不是，我大孙子怎么样了？是男的吧？一定要保住男的那个。病人家属请冷静，孕妇现在大出血，情况危急，我们需要家属签字。签字？签什么字？要多少钱？先别管钱，保大人还是保孩子？保孩子，当然是保孩子。张翠花，你说的什么屁话？我是说，孩子也是一条命啊。娇娇，患者还在惦记孩子，情绪很不稳定。您好，请问您是沈曼曼女士的母亲吗？患者现在正在抢救，请您尽快赶到市第一人民医院。什么？我女儿怎么了？孕妇大出血，情况紧急。妈，对不起。患者意识在涣散，准备电击。救救我的孩子！他说：“救救我的孩子！”患者暂时脱离生命危险，但是什么？孩子呢？我大孙子呢？孩子没保住，是个男孩。患者子宫受损严重，以后可能很难再怀孕了。我的大孙子！我的大孙子！你还有脸哭？都是你，是你害死了我的孙子！你打我！
你敢打我？那贱人自己不中用，关我什么事儿？谁是贱人？亲家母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再不来，我女儿就要被你们家折磨死了！哎呦喂，打人啦！救命啊！妈妈，妈来了，妈对不起你，妈不该把你嫁到这种人家。妈，娇娇呢？娇娇没事儿，医生说就是轻微脑震荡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孩子，我的孩子没了。妈妈，你放心，妈一定给你讨回这个公道。那个老陈婆，我要让她坐牢。妈，没用的，那是药组的妈，有用没用，妈说了算。你还不知道吧？你爸把公司卖了，妈现在有钱，有的是钱。妈请最好的律师告诉他。妈妈，离婚吧，跟妈走。进去啊，你倒是进去啊。你怎么不进去？进来吧，正好把话说清楚。妈妈，妈那天不是故意的，妈也是一时糊涂。一时糊涂？你把我女儿推倒，把我外孙女推得撞到头，这叫一时糊涂？亲家母，话不能这么说，那孩子自己调皮。出去。妈妈，你听妈解释。我说出去。耀祖，你到了。妈妈，孩子呢？我儿子呢？妈，孩子呢？儿啊，孩子没了。你怎么回事？连个孩子都保不住？你还有脸质问我女儿？是你妈把你女儿推倒的，是你妈把我女儿打流产的。妈，是真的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轻轻推了一下，是她自己不中用。你轻轻推一下，我女儿大出血，孩子没了，这叫轻轻推一下。曼曼，你是不是又惹我妈生气了？你说什么？我妈年纪大了，你就不能让着她点儿？你要是不惹她生气，她能推你吗？所以是我的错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……够了，李耀祖，我今天就把话撂这儿，我女儿要跟你离婚。离婚？凭什么？她害死了我大孙子，我们还没找她要赔偿呢。好，离婚。曼曼，你别闹了行不行？你现在身体不好，情绪不稳定，说什么胡话？我没有闹，我很清醒。李耀祖，我要跟你离婚。离就离，谁怕谁？但是你害死了我大孙子，你得赔钱，20万，少一分都不行。行啊，要钱是吧？那我得好好算算账。我女儿被你家暴虐待，导致流产，这些账一笔一笔算，看谁赔谁。妈，你能不能少说两句？儿呀，妈是为了你着想啊！她这种女人不能生儿子了，留着还有什么用？李耀祖，你妈说的话你听到了吗？这是人话吗？曼曼，我妈说话是难听点儿，但她说的也不是完全没有道理。我们家3代单传，不能没有儿子啊！滚！曼曼，我让你滚！走就走，神经病，动不动就砸东西，这种女人谁受得了？曼曼，哭出来吧，哭出来舒服点儿。妈，我是不是真的没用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保护不了？不是你的错，是那个畜生，是他们李家一家子畜生。妈妈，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奶奶又打你了？娇娇乖，妈妈没事儿，妈妈以后再也不让任何人欺负你了。
外婆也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们了。娇娇，外婆带你和妈妈离开这里好不好？那爸爸呢？娇娇后，你没有爸爸了。那个丧门星害死了我大孙子，还想离婚分财产，门都没有。就是，要我说啊，你就该去找律师，让他净身出户。对，不能让他拿走咱们家1分钱。还有那空调也得拆下来，那是我家的东西。你能不能消停点？事情闹这么大，你就不怕人家告你？告我？他敢！我可是她婆婆，伺候她还伺候出毛病来了。翠花，你可别心软，现在这世道，儿媳告婆婆的多了去了。告就告，我怕她？我张翠花行得正，坐得直，我怕谁？不怕就好，那咱们法庭上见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不仅进来了，你刚才说的话我全都录下来了。你还给我，那是我的隐私。隐私？在公共场所说的话算什么隐私？再说了，虐待儿媳导致孕妇流产这些事儿，你觉得还算是家务事吗？亲家母，有话好好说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谁跟你一家人？我女儿嫁到你们家，差点把命搭进去，这个账我要一笔笔跟你们算清楚。张翠花女士，这是法院传票，沈曼曼女士以故意伤害罪对你提起诉讼，同时申请离婚和财产分割。故意伤害？我什么时候故意伤害她了？根据医院诊断报告，沈曼曼女士的流产系外力所致，李娇娇小朋友的头部外伤也系外力所致，这些都是证据。不可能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亲家母，咱们私了行不行？你要多少钱？钱？我陈楚英不缺钱，我要的是公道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求求你别告我，我不想坐牢。晚了。耀祖，你脸色不太好啊，家里出事了？没事，就是最近有点累。我听说了啊，你老婆流产了，还是你妈弄的？我去抽根烟。喂，李耀祖，离婚协议我已经让律师发给你了，你看一下，没问题就签字吧。曼曼，你能不能别闹了？有什么话咱们回家说不行吗？家，那是你的家，不是我的。沈曼曼，你别太过分了，我妈再不对，她也是长辈，你就不能大度一点？李耀总，你妈差点杀了我，你要我大度？好，那我祝你以后找一个比我更大度的老婆。沈女士，离婚协议我已经发给李先生了，如果他不签字，我们可以申请法院判决。谢谢。另外，关于我婆婆故意伤害的案子，证据收集的怎么样了？医院的诊断报告、监控录像，还有您女儿的伤情鉴定都很充分。如果不出意外，张翠花女士可能会面临1到3年的有期徒刑。1年都便宜她了。妈，我不想拖太久，早点结束，早点重新开始。好，妈听你的。喂，曼曼，我在咖啡厅门口，出来聊聊吧。我出去一下。曼曼，妈，没事，我现在不怕他了。曼曼，你瘦了。找我什么事儿？就不能好好说话吗？我们好歹也是夫妻一场。夫妻？李耀祖，在你妈打我的时候你在哪里？在我流产的时候你在哪里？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？我在外面赚钱养家，你以为我想在外面吗？我还不是为了你们。为了我们？你每个月往家里打的那点钱够什么？娇娇的学费是我妈出的，空调是我妈买的，连我住院的钱都是我妈掏的。你为我做过什么？你不就是想要个儿子吗？现在我不能生了，你正好可以找一个能生的。我不是拦你路的人。曼曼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就是那个意思，别装了，李耀祖，我太了解你了。签字吧，大家好聚好散。如果我不同意呢？那我们就法庭见，到时候
你妈做的那些事会被一笔一笔的念给法官听。你确定要这样？沈曼曼，你变了。我没变，是你从来没看清过我。妈妈，我们以后就住这里了吗？对，以后这就是我们的家了。那爸爸呢？爸爸不跟我们住吗？娇娇，爸爸要跟奶奶住在一起，所以不能跟我们住了。是不是奶奶把妈妈打跑了？不是的，是妈妈自己要走的。妈妈想给娇娇一个更好的家，一个没有人打骂我们的家。妈妈，我不怕奶奶打我，我就怕妈妈受伤。好孩子，以后有外婆在，谁也别想欺负你们。请问是沈曼曼女士吗？张翠花女士因为涉嫌故意伤害被我们拘留了，需要你配合做一下笔录。曼曼，这是妈送你的第一份礼物。张翠花，你如实交代，你是怎么导致沈曼曼流产的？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推了她一下，谁知道她那么不中用。你之前说过装什么死，下手还不够重这样的话吗？我那是气话，我就是嘴上说说，我没有真的想害她。根据医院的诊断报告，沈曼曼的流产系外力导致的子宫破裂，属于重伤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要见我儿子，快叫我儿子来！妈，你没事吧？儿啊，你快救救妈！妈不想坐牢啊，妈知道错了。警察同志，我们能私了吗？我们赔钱，多少钱都行。故意伤害致人重伤是公诉案件，不是私了就能解决的。陈楚英，你一定要做的这么绝吗？绝？你妈打我女儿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她绝？你妈把我女儿打流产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她绝？那是我妈，你就不能放过她吗？不能，她伤害了我女儿，就要付出代价，这是法律，不是我的决定。如果我跪下求你，你愿意放过我妈吗？你别来这套，你应该跪的人不是我，是你妈，是她把你逼到了这个地步。喂，李耀祖，我不是要你妈坐牢，我要的是让她明白，她不能随意伤害别人。如果你能说服她公开道歉，并且保证以后不再骚扰我和娇娇，我可以考虑撤诉。真的？但我有条件，离婚协议你必须签字，娇娇的抚养权归我，你没有探视权。好，好。那个，今天把大家叫来，是为了解决张翠花家和沈曼曼家的矛盾。张翠花，你先说吧。妈妈，是妈不对，妈不该打你，不该推你，不该说那些难听的话，妈错了，妈真的知道错了，妈不该重男轻女，不该偏心，不该虐待你和娇娇。曼曼，求求你原谅妈吧，妈不想坐牢啊。曼曼，对不起，是我没有保护好你，是我懦弱，是我妈宝，求你原谅我们吧。张翠花，你还记得吗？我嫁到你们家8年，8年里我没有一天不被你骂，赔钱货、贱货、丧门星，什么难听的话你都说过了。娇娇才4岁，你就叫她赔钱货，她做错了什么？她只是个孩子。我怀了儿子，你以为你会对我好一点，结果呢？你只是想利用我的肚子，孩子没了，你就说我害死了你的大孙子。张翠花，我原谅你，不是因为你不值得惩罚，而是因为我不想让我的女儿看到她的妈妈变成一个记仇的人。但离婚没得商量，我不需要一个在我被欺负时只会沉默的丈夫。
结束了。不，曼曼，是重新开始啦。最后确认一下，双方自愿离婚，没有异议。没有。没有。曼曼，真的没有挽回的余地了吗？没有。好了，请收好。曼曼，小乔，我能去看看他吗？协议上写的很清楚，你没有探视权。但如果你真心想见他，可以给我打电话，我会考虑。妈妈，办好啦，办好了。好，那咱们回家。妈妈，爸爸怎么站在那里？爸爸要忙，咱们先回家。结束了，8年的婚姻，8年的委屈，8年的眼泪，终于结束了。从今天起，我是沈曼曼，不是李家的儿媳，不是谁的附属品。哟，翠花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跟丢了魂似的。离了，真的离了。离就离呗，那种丧门星，离了正好。耀总再找一个能生的。可是我大孙子没了，都是那个贱人害的。你能不能别哭了，一天到晚。要不是你作妖，能搞成这样吗？怪我，李建国，我都是为了这个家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吵有什么用？要我说啊，当务之急是给耀祖找个新媳妇儿，趁着年轻还能生。你说的对，不能耽误了我儿子。秀花，你认识的人多，帮我打听打听。你放心，包在我身上。我认识一个姑娘，家里条件不错，人也老实，就是离过婚，带个孩子。离婚的还带娃。哎呀，人家姑娘长得俊，嫁妆也给得多。你想想看，总比那个沈曼曼强吧？行，你帮我约出来见见。曼曼，休息一会儿吧，眼睛都看花了。妈，我想尽快找到工作，不能一直靠你。曼曼，妈有钱，你不用着急。妈，你把公司都卖了，那钱是你和爸的养老钱，我不能动。你这孩子跟妈还客气什么？再说了，你爸要是知道你受这么多苦，肯定也支持我。妈，谢谢您，要不是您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傻孩子，我是你妈。对了，曼曼，你有没有想过自己做点生意？做生意？我认识几个做服装的朋友，资源挺好的。你不是大学学的设计吗？开个网店什么的，说不定比上班强。开网店好像可以试试。妈支持你，要钱要资源，你尽管说。耀祖，这是美兰，刘美兰。美兰，这是耀祖。你好。你好，请坐。服务员，我们点单。给我来一杯你们这儿最便宜的咖啡。美兰家里是做生意的，条件可好了，人也贤惠，就是前夫不争气，离了。听说你在公司做主管？小主管，工资不算高。不高是多少？哎呀，美兰，人好就行，钱不钱的不重要。王婶儿，话不能这么说，过日子哪样不要钱？我可不是那种不挑的人。那我去趟洗手间啊。你离婚是因为什么？性格不合。性格不合？我打听过了，是你妈把人打流产了才离的吧？别紧张，我不介意，反正你妈打的是前妻，又不是我，我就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结婚后我们搬出去住，不跟你妈住一起。你妈的性格我可受不了，你考虑考虑吧，想好了给我打电话。哦，对了，彩礼我要20万，少1分都不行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聊得好吗？他说要20万彩礼，还要搬出去住。20万不算多，现在都这个价，搬出去住嘛。你妈那边你好好说说。妈，她能同意吗？怎么样？见着了吗？那姑娘怎么样？妈，她说要20万彩礼，还要搬出去住。20万？她怎么不去抢？还搬出去住？做梦！妈，现在都这个行情。什么行情不行情？当初沈曼曼嫁过来，我们家才给了8万8，她一个二婚的带娃的，凭什么要20万？那你说怎么办？我总不能一辈子不结婚吧？要不
你把沈曼曼叫回来，反正她现在也没人要，我们让她回来，她就得感恩戴德。妈，你说什么？我说的有错吗？她一个不能生的女人，除了你谁还要她？你肯要她，就是她烧高香了。妈，你够了！曼曼不能生是谁害的？是你！你怎么来了？路过。以后别来了，娇娇不需要你，我也不需要。曼曼，我想见见娇娇。协议上写的很清楚。我知道，但我想她。周末吧，我带她去公园，你可以远远看一眼。曼曼，吃饭了，马上，这个设计稿就差一点了。哟，这裙子挺好看啊，是你设计的？对，我准备做第一个系列，主打轻奢女装。我闺女就是有出息。请问是沈曼曼女士吗？有您的快递。哦，妈，你买的？你不是说要自己做样衣吗？没有缝纫机怎么行？妈，谢谢你。妈妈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妈妈的武器，给娇娇一个更好的未来。阿姨，这房子有点旧啊。老房子了，住着舒服。要我说，结婚后还是得买新房，住这地方多憋屈。哎呀，美兰，房子的事情好商量，只要你跟耀祖过得好，什么都好说。阿姨，20万彩礼，1分不能少。房子必须买新的，写我的名字。还有，耀祖的工资卡得交给我保管。行，都依你。那行，改天带耀祖去我家吃饭，我爸想见见他。这哪是找媳妇儿，这是请了个祖宗回来。翠花，你忍忍吧，总比没有强。再说了，人家条件好，你高攀了。小李啊，你在哪儿上班来着？刘叔，我在一家科技公司做部门主管，收入呢？年薪30万左右。30万，也就那样吧。小李，你妈是做什么的？我妈在家务农。务农啊？刘叔、刘姨，我和美兰是真心想在一起的，我一定会对她好的。真心能当饭吃？我问你，彩礼20万能拿得出来吗？能。房子呢？全款还是贷款？首付我可以出，贷款我们一起还。一起还？那房子写谁的名字？爸，你别这样，耀祖对我很好的。你懂什么？找男人不能光看对你好不好，要看本事。就是，你看看你姐，嫁了个有钱的，现在住别墅开宝马，你呢？找个离过婚的，工资才30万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行了，小李啊，我的要求不高，房子写美兰的名字，彩礼30万，结婚后你工资卡交给美兰保管，能做到吗？不是说20万吗？那是美兰说的，不是我的意思。30万1分不能少。刘叔、刘姨，我配不上美兰，这事算了吧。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你怎么样？谈的怎么样？黄了。黄了？怎么黄了？我好不容易托人介绍的。他爸要30万彩礼，还要房子写他的名字。30万，他怎么不去抢？什么东西？所以黄了。要不你再去求求曼曼，我看他最近好像在搞什么生意，说不定有钱了。妈，你疯了吧？曼曼好不容易离了婚，你还要我去骚扰她？什么叫骚扰？她是你的女人，一日夫妻百日恩。妈，你够了！曼曼被你害得流产，差点丢了命，你还有脸说这种话？曼曼姐，第一批样衣做出来了，你看看。不错，质量很好。小周，联系一下网红带货的事情，谈得怎么样了？谈好了，有个10万粉丝的小网红愿意帮我们带，收费也不贵。太好了！对了，店铺的装修怎么样了？设计师说下周1能完工。快了，就快好了。请问沈曼曼女士在吗？陆学长。曼曼，好久不见。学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听说你在做服装，过来看看。不错啊，有模有样的。小打小闹而已，哪比得上你这个大老板？曼曼，我听说你的事儿了。都过去了。曼曼，你一直都是很有才华的人，
上大学的时候，你的设计图纸我都还记得。如果你愿意，可以来我公司，我给你最好的资源。学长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我还是想自己做。你还是跟以前一样倔。学长，你结婚了吗？离了1年了。曼曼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吗？不是学长和学妹，是男人和女人。学长，我刚离婚，还没准备好。我知道，我不急，我可以等。而且我还有一个女儿。我知道，我不介意，我很喜欢小孩子。可是没有可是，曼曼，我们认识10年了，你是什么样的人我很清楚。你善良、坚强、有才华，值得被好好对待。学长，我不用现在回答我，你先忙你的事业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妈妈，今天老师表扬我了，说我画画画得好。娇娇真棒，回家妈妈给你做好吃的。娇娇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想见见娇娇。爸爸，娇娇，爸爸想跟你玩一会儿，你想去吗？妈妈也去吗？妈妈也可以一起。曼曼，最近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我妈她病了，高血压，医生说不能再生气了。她现在也挺后悔的。后悔也没用了，孩子没了，回不来了。我知道，是我对不起你。都过去了，李耀祖，你也该往前看了。妈妈，我渴了。来，喝水。宝宝们，看看这件裙子是不是超级好看？这是曼曼原创设计，质量超级好，价格也不贵哦。曼曼姐爆了，卖了300件了。这件是我们今天的爆款，只有500件，卖完就没有了哦。3、2、1，没了！宝宝们手速太快了。曼曼姐，500件全部卖完了，我们成功了。恭喜你，曼曼！听说你今天卖的不错，500件全卖完了。我就知道你可以的。学长，谢谢你，要不是你帮我介绍那个主播，我也不会有今天。是你自己的设计好，我只是推了一把。曼曼，我上次说的事儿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学长，我还需要一点时间。我等你。好。翠花，你听说了吗？沈曼曼现在可了不得了，开了个服装店，生意好得很。关我什么事？我听说她还找了个新男朋友，是开大公司的，有钱得很。那个贱人，离了我儿子，这么快就找好下家了。可不是吗？8成是早就勾搭上了。我就说他不是个好东西。你们少在背后嚼舌根，人家过得好不好，跟咱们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他害死了我大孙子，现在拍拍屁股走人，还想找个有钱的，做梦！你能不能消停点？你现在的身体还折腾什么？我不甘心，我不能让他好过。你是谁？你好，我是曼曼的朋友。朋友？我看是男朋友吧。李耀祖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就说你怎么急着跟我离婚，原来是找好下家了。李耀祖，你胡说什么？我跟学长是清清白白的。学长叫的可真亲热。沈曼曼，我真是看错你了。李先生，请你说话注意分寸。我和曼曼是正当的朋友关系，你无权干涉她的私生活。我跟我前妻说话，关你什么事儿？李耀祖，你给我滚出去！沈曼曼，你别忘了，你是我孩子的妈。孩子已经被你妈害死了。李耀祖，你还有脸提孩子？曼曼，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是没有但是。李耀祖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过你的日子，我过我的日子，互不相干。好，我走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沈曼曼，我不会放弃娇娇的。她是我的女儿，我有权利见她。协议上写的很清楚，你没有探视权。如果你想争，我们可以法庭上见。曼曼，你还好吗？没事，我没事。怎么样？见到那个野男人了吗？见到了。我就知道那个贱人肯定早就勾搭上了。儿啊，你可不能这么算了。够了，妈，你让我静一静行不行？妈，
要不是你，我跟曼曼不会走到这一步。是你害得我家破人亡，是你害得我没了儿子，是你。儿啊，妈是为了你好啊。为我好？妈，你真的为我好，就不会把我的人生搞得一团糟。李先生，沈女士交代过，不能让你单独见娇娇。老师，我就看她一眼，把玩具给她就走，求你了。你等一下。爸爸，娇娇，爸爸来看你了，这是送给你的，喜欢吗？谢谢爸爸。娇娇，爸爸对不起你，爸爸以后会改的。你能原谅爸爸吗？爸爸妈妈说奶奶打人是不对的，爸爸为什么不保护妈妈？是爸爸不好，爸爸太懦弱了。娇娇，爸爸以后不会了。曼曼，听说你今天又接了个大订单？对，一个连锁店看中了我们的设计，要订1000件。我闺女就是厉害。妈，我想跟你说件事儿。怎么了？学长陆晨风，他想跟我在一起。我看出来了，那小伙子对你是真心的。可是我还没准备好，我怕再受伤害。曼曼，妈不能替你做决定，但妈想告诉你，不要因为一次失败就放弃幸福的机会。妈，我知道了。妈妈，我要吃冰淇淋。好，妈妈给你买。娇娇，叔叔给你买，你喜欢什么口味的？草莓味的。好，草莓味。妈妈，这个叔叔是不是喜欢你呀？娇娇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没有胡说，我看得出来，叔叔看妈妈的眼神跟爸爸以前不一样。娇娇，如果妈妈跟这个叔叔在一起，你会高兴吗？叔叔对我好，对妈妈也好，我就高兴。娇娇，你真是妈妈的小棉袄。你看看那个贱人，拉着野男人的手，还带着我的孙女，不要脸！我就说吧，他肯定早就勾搭上了。翠花，别冲动，你现在冲上去，吃亏的是你。你看看那个贱人，拉着野……怎么了？没事，走吧。我不能让他好过，绝对不能。翠花，我有个主意。沈曼曼不是做服装生意吗？咱们可以去闹，说她卖假货，说她勾引男人，把她名声搞臭，看谁还敢买她的衣服。这个主意好，但是怎么闹？我认识几个嘴碎的大妈，给他们点钱，让他们去沈曼曼的工作室门口骂，再拍点视频发到网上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她生意肯定完蛋。你们能不能消停点？还想闹到什么时候？你胳膊肘往外拐，那是害死我大孙子的仇人。什么仇人？是你自己作的。你再闹下去，小心警察把你抓进去。曼曼姐，不好了，有人在网上发视频骂你，说你卖假货，还说你是小三。沈曼曼小三儿，滚出服装圈！怎么会这样？曼曼姐，怎么办？好多顾客要求退款，还有人说要报警。报警。另外，联系律师，我们发律师函，这种造谣诽谤不能姑息。好，我马上去。张翠花，是不是你就这么恨我吗？这些是什么人？你认识吗？不认识，但我知道是谁指使的。这几个人我们已经找到了，正在传唤。警察同志，我可是守法公民，这事跟我没关系啊。监控显示，你和王秀华昨天下午跟这几个人见过面，还给了他们一个信封，里面是什么？那是借的钱。借的钱？那你们之间有什么债务关系？说清楚。是我让他们去的，但那是因为他害死了我大孙子。那是你们的家庭纠纷，可以通过法律途径解决。你采取这种方式，已经涉嫌诽谤和寻衅滋事。张翠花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放过我？我就是不甘心，你害死了我大孙子，凭什么你过得好好的？张翠花，我再跟你说一次，你的孙子是你自己亲手害死的。如果你不推我，孩子不会没。如果你对我和娇娇好一点，我也不会离婚。这一次，我不会撤诉。你做了什么事，就要承担什么后果。曼曼，别怕，妈支持你。曼曼，我已经让公司的法务团队介入了，这次一定要让造谣的人付出代价。谢谢你们。曼曼姐，
好消息，那个视频是假的，有网友扒出来那几个大妈是被人收买的，现在风向变了，大家都在支持你。太好了，我就说公道自在人心。曼曼，你的设计那么好，顾客的眼睛是雪亮的。妈，你到底要作到什么时候？你知不知道，你差点又要坐牢了？我知道错了。你知道错了？你说过多少次你知道错了？可是你哪一次真的改了？翠花，你要是再这样，我也保不住你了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找他麻烦了。学长，你之前跟我说的话还算数吗？当然算数，曼曼，我一直在等你。那我们试试吧。曼曼，你是认真的吗？认真的，我想给娇娇一个完整的家，也想给自己一个机会。曼曼，谢谢你，我会对你好的，对娇娇好的。来啦，坐吧，马上开饭。娇娇，叔叔也会经常来看你，好不好？叔叔，你是不是要当我爸爸啦？娇娇，叔叔会像爸爸一样对你好，但你不用叫我爸爸，你想叫什么就叫什么。那我叫你陈峰叔叔。好，陈峰叔叔。好了好了，吃饭了。妈，你儿啊，妈在想，妈是不是真的做错了？妈，你不是做错了，你是错的太离谱了。妈只是想让你过得好，让咱们家有后。妈，你总是说为了我好，可是你问过我吗？我想要什么？我一点都不想要这样的生活，我只想要一个好好的家，一个爱我的老婆，一个健康的孩子。可是现在什么都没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妈害了你。病人需要静养，不能再受刺激了。如果再这样下去，可能会有生命危险。儿啊，妈是不是快死了？不会的，妈，你会好的。妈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曼曼，对不起娇娇，还有那个没来得及出生的孩子。妈，别说了，好好养病。曼曼，你怎么听说你病了，来看看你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以前过去的事儿我不想再提了。我今天来是想告诉你，我原谅你了。你真的原谅我了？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自己。我不想带着恨意过一辈子。妈妈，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娇娇，对不起那个孩子。都过去了，张翠花，好好养病吧。奶奶，祝你早日康复。娇娇，奶奶对不起你，奶奶不该叫你赔钱货。奶奶别哭了，妈妈说知错能改就是好孩子。娇娇说的对，奶奶以后一定改。曼曼，这个小伙子对你挺好的吧？他对我很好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曼曼，谢谢你愿意给我机会。应该谢谢你，谢谢你愿意等一个满身伤痕的我。你不是满身伤痕，你是破茧成蝶。陈峰叔叔，妈妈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妈妈在看风景。可是妈妈在看陈峰叔叔呀。